加入帮派，谁敢欺负你？来，先吸一口，保证让你烦恼消除。不可以，吸毒伤身体。听说吸毒会伤身体。哎，还好啦，变笨一点，外加终身尿失禁。哎，你是谁啊？我还是找老师帮忙好了，谢谢。吸毒与加入帮派超瞎的，反毒反帮派，你话奏回来。